好来，那接下来我们不要玩一些那么震惊的唱歌哈，我们来玩一些制造出音效哈。那制造音效的话，其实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这个东西而已啦哈，就是 Music Play Tone 哈。那所以我现在来试试看，我们来如何写出做出特别电脑音效，比如说像以前古老的电动的时候，他们会有一些奇妙的声音哈。那这奇妙声音大家做出来就知道。那我现在我加入个 A 键哈，好 A 键来唱个歌一下。那刚刚我们已经可以用 Music Play Tone， 就这个东西来唱歌哈。我们是Music 里面的 Play Tone， 然后这里面我们填的就是一个某个数字，对不对？那个数字就是我们 P2F。然后这个 P2F 这边写好，然后这边有个数字出来，好，那我们再把 P 也打一下好了。这边 P 我现在看前面好像有没有定义过，好，前面有定义过。好，那我们 P 就等于什么呢？开始音阶，再加上Start。我刚把 Start 删掉了，好了，对不起 ，Start 还是要留下来，因为我们偶尔还是会用到。先定义好 Start 才能用 Start 哦。Start 没有数字，好，定义好数字是多少，然后把数字加进来，加多少呢？这边先设一个 P 好了。加上某个变数叫 i 好了，好，然后现在 i 不知道是什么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现在就来做一个 for 回圈，可是这边我要改成 i， 好，这个 for 回圈里面就是不断的把 i 重复，这前面有讲过，然后把这东西丢进去，接下来我们这边多长一点，多到10、18、20好了。如果做20，然后这边我们不要做0，我们用一个乱数产生，例如我们就产生一个乱数，这乱数从多少到多少呢？比如说我们从10到40好了，那我们听看会发出什么声音哈？再按 A 键的。你就听到它就变成那个电动的声音，对不对？因为它快速的播放这些声音嘛，所以再听听看。那如果说你今天想说，我声音有上升，那也想下降怎么办？我就把这一串再复制一份就好了。可是复制一份之后啊，我要再减掉，因为它这边是一直加，从0到19，所以我这边就从19开始，小于变成大于，这大于。对，我刚才没解释这个0是什么。这后面的这一串数字就是说，它在一开始是19，然后呢，它在什么情况的时候会执行？只要大于0的情况都会执行。然后每次呢，它都减。好，把这边改掉。然后所以我们现在听听看会发出什么声音哈。好，所以这边就会出现。那甚至你这边可以直接，我现在不要用 random 好了，固定都用10好了。用 random 也不错啦，反正就是不同的声音。这可以自己决定看要不要乱数。我现在不用乱数，直接都是拨10而已。好，然后啊，再来，如果你觉得拨1次不过瘾的话，你可以在外面再加一层回圈。所以我再加另外一层回圈。好，这些回圈，好，我就用 index 好了，把这里面的东西捡起来，丢进去。好，所以你现在看到，就把这回圈整理一下哈。好，所以它是这回圈会执行一共0到3，所以总共执行4次，然后一次跑声音上升，一次跑声音下降，来听听看。然后跑好多次哦，少一点好了。然后再来，像我们每次执行的时候，声音都从69开始，对不对？那其实我们可以把每次执行的时候，执行完一次，我们就把69把它变多一下所以我们就可以这边 start， 再把 start 加上多少？再加上
也是加7好了。所以这边呢，一开始设定69，然后执行完一次之后，start 就加7，加7之后再执行一次，再加7啊。那这个多跑几次好了。好，所以你看到我就可以用这样简单几行字之后，就可以做出一些很特别的音效了哈。好，那可以自己玩玩看哦。